这是小日本发明的吃面方式，先把面放到竹子做的管道里，面就能顺着水流往下滑，最后在出口处夹起面条吃进嘴里，冰冰凉的。据说这样子吃面才是最好吃的。中国人表示这不就是过冷水吗？有好东西当然要给媳妇尝尝，你等着，流水素面马上送来了。刚出门好巧不巧碰到小夫，这是啥？流水素面没见过吧？小夫一脸不屑，这种小卡拉米也敢拿出来，这才是真正的流水素面。大少爷，我要开始下面喽。随后面条顺着竹子来到小夫面前，吃上一口，美味极了，还有竹子清新的味道。两人看得目瞪口呆，有钱人的生活简直无法想象，别人的起点就是我的终点，这种小玩意静香肯定会看不上的。振作起来，你忘记了还有我这个开挂的队友吗？这是一台超级流水素面，你先去小夫家等着，然后小多拉在地图上画上路线，机器上的竹子就能根据路线无限延长，在空中摆出优美的旋律，接着把素面放上去，就能顺着水流来到大熊的面前。大熊当着小夫面前吃上一口，好吃极了，和某某人在院子里的玩具不是一个档次。大熊终于挽回了面子，终于可以安心的和女神小香享受美食。小多拉让两人做好准备，面马上来了，不出意外马上来了。水到了，面呢？小多拉连忙沿着管道检查，听到拐角处传来好吃的声音，是胖虎这个吃货，半路就被他截胡了，还吃个毛。大熊看到小偷后气得直跺脚，两人赶紧回去哄静香，流水素面马上就来。然而计划有变，小香马上要去家庭旅行了，但大熊这头酱牛一定要他吃到。小多拉也给小香打包票，无论你到哪里都能给你送到。其实还有一种道具叫任意门，可大熊非不要，这样就失去了流水素面的意义。大熊重新煮好面，让竹子寻找小香的位置，差不多应该到了，看看小香在哪里。我去，居然是新干线。此时小香还傻愣愣的拿着碗筷等待素面，她相信大熊一定会送面来的。大熊调整好位置，却被一位黄花大闺女挡住了去路，很可惜要发车了，只差一步之遥，现在只好在中途站等待着她。既然答应了小香，就一定给她送达。面重新做好了，启动机器，第二次流水素面出发。为了避免意外发生，这次小多拉选择了人少的地方，一路狂追，终于追上了小香。上一秒大熊信誓旦旦说待会给她送面，下一秒机器就发出了警报，中间有拦路虎。两人赶紧过去查看，才发现是几个熊孩子在竹子上玩沙子。喂，能不能去一边玩，别来打搅本大爷的好事。现在只好重新来过。竹子在空中快速回收，擦干净后再次出发。突然小多拉大叫一声，地上的蘸料和毛巾，这才是最尊贵的吃法。于是大熊通过任意门提前来到中转站。静香到站后，大熊端上盘子，这都是新鲜做的酱汁。流水素面也顺利抵达。奔跑吧流水素面，速度比高铁还快，经过了千山万水，黑暗的隧道，不到1分钟就飞驰而来。终于看到你了，素面！大熊一个激动，把蘸料啥的都甩飞出去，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最后一口面没吃着，列车又要启动了，就不能直接去终点站等吗？大熊越急越是做不到，只好化悲愤为食欲，吃了也不浪费，再接再厉吧。小多拉告诉大熊这是最后一次机会，打起精神来。两人意志坚定，相信这次一定能成功。开启机器后，竹子再次从家里出发，这次运气比前面还差，一出去就下起大雨。小多拉表示不用慌，紧接着竹子上就长出了一排排的雨伞。这样的流水素面想不好吃都难。大熊端着小碗再次来到高铁站，竹子已经追上了列车，一切似乎都很顺利。然而小多拉看到素面后顿感不妙，这边静香下车后，第一时间拿着筷子等待流水素面，水流气势滔天。等到达后却发现面条只有寥寥几根，因为太多次失败，面条已经败光了。给女神小香吃上面这么难的吗？小香夹起面条，吸溜一下吃进嘴里，还说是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面条。真是谢谢你大熊，一个坚持，一个相信，才会有美好的结局吧。